21岁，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大学生，用了2万块钱环游了12个国家。很多人总问我，你一个学生，你的旅行路费是哪来的？你不是富二代吧？实则不然啊，兄弟们，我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家底。出门旅行的钱都是一点点省出来的，然后周六周日的话，我也会做一些兼职来补贴我的旅行经费。今天就把我一路走过来的旅行省钱攻略分享给大家。咱们就先来说一下机票吧，因为它是每次旅行的重中之重。我旅行12国的机票价格加起来才6000多，基本上都是提前1个月就开始订特价机票，空闲时间就随手看一眼，抢到捡漏票的概率真的很高。购买机票前要多平台对比，每个平台的价格不同，愿意转机的话，常常能发现比直飞便宜的更多。这里建议大家淡季出行。关于住宿，我一般都是住青年旅店，它不仅便宜，你还可以认识一样在穷游的人，有的时候可以一起拼车、拼饭、拼门票，省钱有趣。非常适合大学生。如果你不赶时间的话，可以尝试一下沙发客，可以免费住宿的，1分钱都不要花哦。但你需要给那个住宿主提供情绪价值。女生的话就不太建议了，存在一定的风险。关于城市的日常交通，我个人的宗旨就是能走就走，能公交车就不打车，主打一个该省省该花花。在国外很多城市的公交真的超级便宜。我在土耳其有一次坐那个城际大巴，它不仅送水，还送小零食，舒服的像飞机一样。另外很多城市都有1日票、多日票、学生票，反正比单次买便宜非常多。我平时也是一边记录生活，一边做自媒体，在抖音带点货接广。带货的话用的是寻优选这个平台，它所有的功能都是免费的，主要是像我这样的小博主也能拿到和大博主一样的高佣金，像我日常穿的冲锋衣、运动鞋也会挂上去，除了自己买，也会有很多观众跟着下单。现在我每天剪完视频就看一眼后台，有单就像收掉一点小惊喜，算下来我一天的吃住路费基本上也能够被它覆盖。抖音也很鼓励大家创作高质量内容，通过自媒体记录自己，分享自己的旅行经历，它不仅仅是青春的一部分，也算是一个非常稳定的副业，可以给你带来一定的收入。比如我拍摄自己的旅行 vlog 有了流量，然后抖爸爸就会根据伙伴计划给我相应的奖励金，涨粉后吸引了商家的关注，然后呢就可以接到一些广告。其实这些都是我刚开始没有想到的，也就是4月份的机缘巧合下，日本 vlog 突然火了，给我带来了第一笔收入，然后我就决定开始做抖音。它不仅仅可以记录我的日常，还可以增添一下我的旅行经费。但你刚开始做的时候，你不需要担心你的视频质量如何它会随着你经验的积累越来越好。好多时候不是世界太远，而是因为你还没有开始走。很多人都觉得出国是一件非常高级、非常费钱的事情，其实非常便宜，没有你们想象的这么贵。但是只要你迈出第一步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靠一点点方法、技巧、努力，一个大学生也可以靠2万块钱去看到更加辽阔、精彩的世界。